中共驻曼彻斯特总领事馆领事高连甲上个月被拍到在领馆外伙同其他三名中领馆官员集体围殴香港抗议人士，恶劣行径震惊英国政府和全球华人。而澳洲广播公司周二披露，高连甲其实早有暴力前科，两年前曾在斐济首都苏瓦袭击了一名台湾代表。2020年10月6日，台湾外交官在苏瓦太平洋大酒店内举行双十节酒会，招待斐济的官员和社区人员，但遭到两名中共外交官的捣乱。这两人在没有被邀请的情况下，硬闯入酒会活动现场，并试图拍摄参加活动的宾客。台湾官员在上前阻止这两个中共外交官时，直接遭到对方暴力回应，一名台湾代表被殴打至脑震荡送医。事后经调查发现，打人者之一正是时任中共驻苏瓦大使馆一等秘书高连甲。澳洲国立大学太平洋事务高级研究员史林表示，这两起冲突看似不同，但其实有相同之处，就是中共许可了他的海外代表动用暴力来捍卫中共利益。同一名中国外交官在两年内连续出现暴力行为，着实令人震惊。新唐人电视台记者陈月综合报道。